第一轮的连队十几结束后，叛逆者们聚在一起讨论出战人选。霍里奈指出，根据连队十几的规则，剑道里的弃亡战术毫无意义。毕竟哪怕他们成功拿下了几场胜利，但只要十节高位的对手还在，就依然有被翻盘的可能性。所以对付他们的高手，他们必须趁赢面较大的时候拼下来。另一边的走廊上，九我遇见了小兹，直接发表了自己想跟他 battle 的意见。就这样，九我求人得人。第二轮叛逆者派出的选手是九我、女木岛和美作，中枢对应的则是小司、龙胆以及斋藤。抽签之后，三组的主题食材也正式确定了下来。龙胆女木岛的是辣椒，藤斋美作的是金枪鱼，而小司九我的则是绿茶。出乎意料的，计时一开始，九我便展开了行动。小司见状，立刻称赞他思维方式相当灵活，九我却毫不领情，直接让他少说客套话，别人怎么样，他根本不当一回事。与此同时，龙胆也拿出了自己的食材，一只活蹦乱跳的大鳄鱼。不消片刻，龙胆手起刀落，瞬间收走了鳄鱼的小命。从宰杀到放血，他针对鳄鱼的不同部位完美地使用了对应最有效率的刀来处理。并且龙胆的厉害之处不单是用刀的技巧，还有包括切割手法、处理手法在内的有关食材的繁多知识，以及对未知味道的好奇心。作为一个专攻珍稀食材的厨师，龙胆有着三种不同面貌，辗转于世界各地满足自身欲望的美食家，系统的探究未知食材的勘察员，以及敢于处理一切食材并狂放享用的勇猛者。至于女木岛，她是当之无愧的拉面达人，这次要做的则是非洲拉面。一个月前，拉面界的各位老板正在向女木岛疯狂吐苦水，在中枢的压迫下，他们举步维艰，还是女木岛动用自己的人脉帮助他们守住了拉面。这个时候，幸平和田所登门拜访了，想劝说女木岛加入己方阵营。但是女木岛是以和为贵出了名的，她非常讨厌食戟，之所以进入远月，也是因为听人讲那是日本第一的烹饪学校。但后面因为别人总是找她食戟，还相当的纠缠不清，因此不知不觉成了食节第三席。总而言之，她只想让食客开心，不想让自己的拉面沦为斗争的工具。听到这里，幸平表示，只要女木岛加入他们，自己成了食节第一席后，肯定会好好关照拉面界。这话说的不愧是你啊，幸平创真。但是人女木岛偏不吃这一套，还觉得幸平只会耍嘴皮子功夫，这下幸平的真面目也暴露了，直接就打算跟女木岛 battle 做拉面。就这样，对后辈的教育开始了。幸平无数次惨败女木岛，但屡败屡战，怎么都不肯放弃。毕竟除了想要解救同伴外，他也希望所有的料理都能自由自在。话还没说完呢，幸平就因为体力消耗累到睡着了。女木岛被他的热忱打动，决定放弃对决，让沉睡的幸平不战而胜，并且在连队十几上，他将为了胜利竭尽全力。赛场上，女木岛打算用大蒜、洋葱、大红椒和彻底成熟的番茄熬出汤底，再将蔬菜和鸡翅根放进鸡骨高汤炖煮。此外，他的叉烧里用了自己特制的酱汁，中间包含了花生，这位食材将会把辣椒的美味提升到极致。另一边，龙胆正在给鳄鱼肉调味，还加入片粒粉充分揉搓。紧接着，他将鳄鱼肉炸至香脆，将大量辣椒倒入锅中，一时间辣椒素在空中不断狂舞。女木岛不甘示弱，大力倒起了辣椒。毫无疑问，这是一场超重量级的对战，让人完全无法移开视线。与此同时，九我好像丝毫没有使用绿茶的意思，反倒是小司整整准备了四种茶叶，跟食材的对话也进行得非常彻底。有人说，优秀的厨师能够自如地运用和支配食材，他却正好相反，是时刻将食材奉为君主的骑士。突然，小司亮出了一把大号的研磨器，瞬间便将食材豪放地处理完毕。显而易见，他在绿茶上有着超乎完美的运用手法。看着一直将精神集中在砂锅上的酒我，小司忍不住出言提醒，希望他别习惯性地将自己封闭在自身领域当中，这样他无法接触到新的美味。话音一落，美作将一瓶黑色液体扔给了酒我，酒我立马拿出茶叶等系列食材，还往炒锅里铺上了铝箔纸和烧烤网，打算整个临时熏制器将茶叶的香气直接转移进猪肩肉里头。接下来便是制作必杀酱汁了。酒我把黑葡萄醋煮干，凝缩它的味道和香气，再往里面放入黑醋、砂糖、磨碎的绿茶以及美作新鲜出炉的熏制酱油。好家伙，不得不说，酒我美作的团队合作真是相当的 nice。 这个时候，斋藤转眼的功夫便剖开了金枪鱼，美作有样学样，完美复制，就像相机的闪光灯亮起时一般，瞬间读取对手的行动和思维，将完全相同的步骤反映到了自己手上。
但是袁腾斋压根没有半点不如意，还直接把自己的厨刀借给了美作。有一说一，不愧是在无关紧要的事情上也要寻求武士精神的执着剑客呀。后面两人齐齐将红肉部分放入混有酱油、味懒以及红酒的酱料充分腌制，不同的部位使用不同的烹饪手法。他们还用火把稻草点着，在七轮炉上豪迈地进行起了烧烤。其实和酒我一样，美作也打算不惜任何手段取胜利。针对全员的异象训练当然辛苦，但为了塔克米和幸平，他不断化身时节磨练自己。很快斋藤领先美作一步，完成了深浅不一但璀璨闪耀的金枪鱼石罐小玉红玉寿司，美作紧跟其后完成了一份几乎一毛一样的寿司，还主动添加了一罐斋藤所没有的军舰卷。这便是美作所做的调整，味道的分歧点了。主持人川岛不以为然，美作只好端出寿司用实力说话，难以反驳。只是轻轻一口，川岛便发现美作将金枪鱼每个部位特有的鲜味都完美无缺的激活了，底下的醋饭也因为使用赤醋的缘故显得相当柔软。见此情况，审查员忍不住想要品尝了。但就在这个时候，龙胆的辣子凯门鳄和女木岛的非洲拉面也正式完成了。就这样，四人的菜品品鉴正式开始。首先是美作斋藤的寿司和女木岛的拉面，一入口食材的能量便如怒涛般连续射出，尤其是美作两人用稻草和牧草豪迈烤制的炙烤脑天寿司，腥气全无，只有纯粹的香气。美作那罐军舰卷也以熏制酱油的浓醇香气外加蛋白酥跟葱花金枪鱼泥的口感形成对比，塑造出了更加深层次的美味。女木岛活用了诞生在北非地区的哈里沙拉酱，还用母鞍巴鸡做汤基底将其激活催化，自制花生酱炖烧出的极厚叉烧风味十足，面条也和汤充分融合，吸收了哈里沙拉酱的辣味。得嘞，这简直是一道让人上瘾的绝味佳肴啊。但是龙胆和斋藤依旧获胜。在寿司方面分出胜负的关键在于刀纹，美作的追踪非常棒，但因为两人所做的是小号的小玉寿司，想要长久保留美味的余韵，就不能用和普通寿司一样的切法，必须限制刀纹的数量。换句话说，美作输在了经验上。女木岛的拉面也很棒，但龙胆的菜品更是出色。他使用辣子鸡的做法，将清淡的鳄鱼肉提升到了醇香浓厚的次元，因此取得了胜利。得嘞，这下只剩酒我了。说起来，酒我家庭富裕，精通烹饪，以前一直畅通无阻地走在长盛之路上，直到遇上了小司，人家不仅将他满怀的自信心烧成灰烬，还根本不把他放在心上。所以你们懂的，酒我立志要通过这场对决让小司牢牢记住他的存在。很快，酒我和小司同时呈上了自己的料理。首先是酒我的菜品，乍一看像是用黑醋制作的糖醋里脊，但一入口绿茶的新鲜便将视野染成了清爽的新绿，酸味和浓香与猪肉的美味相结合，消除了猪肉的油腻感和细腻的鱼味，将绿茶推成了整道菜的主角，彻底打破了糖醋里脊的桎梏。更重要的是，除了中华料理的技艺外，酒我还运用了法式技巧，他在黑醋中添加了法式料理常用的巴萨米克香醋酱料，将糖醋里脊的美味最大限度地激发了出来。而这都是因为输给小司后，他一直在抱着必须改变自己料理的念头不断奋斗。但是输是不可能输的，小司希望审查员可以把四种不同的酱泥搭配酱汁同时品尝。说起来，小司将丰润的香气和四种茶叶的最佳部分凸显了出来，还给四种茶叶分别搭配最适合的食材，做成肉丸状酱泥盛盘，使之相互提升，让味道变得逐渐优雅。茶叶做底，加入巴黎蘑菇等食材制成的卡布奇诺酱，搭配酱泥一起品尝，也使得酱泥的层次感得到了进一步的加深。毫无疑问，这场 battle 小司胜。于是乎，现如今中枢与叛逆者五人对五人，而第三轮对战将在明早十点开始。不过值得注意的是，虽然美作、酒我、女木岛纷纷败下阵来，但成功消耗了对手的体力和集中力，提高了后续队员给予致命一击的可能性。所以说，这次的败北并非毫无意义，反而还给叛逆者们带来了很大的希望。第二天，也就是第三轮对决，出战的分别是注意力格外集中的塔克米、被紧张彻底淹没的田所，以及轻松玩扑克的幸平。另一边，中枢派出的则是西九宝桃和斋藤、瑞山。至于小司和龙胆，两人已经是个废人了，将会待在房间里休养生息。西九宝桃喜欢可爱的东西，还因为所有食物里最可爱的是甜品，成了一名甜点师。同样的，他也希望把别人的名字叫得可爱点，所以给幸平等人取了一大堆可爱的名字。
但是夸奖别人可爱对他来说其实是小瞧的意思，他只会对那些他觉得比自己低级的人使用可爱的称呼，比如说言归正传，第三轮比赛藤山 VS 幸平，主题食材黄油，瑞山对决塔克米，主题食材牛肉，西九宝桃则是跟田所 battle， 主题食材苹果。好家伙，这究竟是会将对方一军还是被对方碾压呢？但不管如何，面对高年级的学长学姐，一年级三人组毫无畏惧。连队十几之前，幸平等人通过模拟战着重强化了团队的合作能力，但考虑到他们总会遇到个人实力的战局，所以大家也受到了成一郎等人的指导。而田所，没错，他成功遇上了自己集训时的噩梦。这下好了，田所顿时就不行了，还手忙脚乱到一度把糖当成了盐。好家伙，四攻瞬间 emo。 对他来说，中枢什么的不重要，但幸平和田所他总归是要捞一捞的。于是乎，他深吸一口气走到了田所面前，话音一落，田所怔住了，脑壳里不由得就回想起了自己七年前所看的励志运动番。得嘞，中二之魂开始燃烧，田所宛若女主附体，一刹那就连画风都发生了改变。不过玩归玩，闹归闹，田所在蔬菜上的造诣，在同样以蔬菜料理闻名的四宫的指导下，肯定会大有长进。会场上，幸平、田所、塔克米围成一圈认真讨论，毫无疑问，这次的他们将会带来一场绝妙的配合。就这样，塔克米飞快地切着真生姜，和其他食材不同，姜丝切得越细长均匀，就越能充分地扩散到整道料理中。另一边，田所将鸡蛋打散，放入清爽味甜的和三盆糖，在不打出泡的情况下使之充分融化，并放入蜂蜜味蓝。突然，塔克米递来了低筋面粉，而田所还来不及道谢呢，幸平就将大小一致的牛肉送到了塔克米手边。有一说一，这波默契简直绝了。与此同时，西九宝桃的锅里散发出了一股清香，该怎么去形容呢？总之，腹黑的主持人川岛闻过之后顿时就清爽了不少，仿佛受到了什么净化一般。而后，西九宝桃双手飞快地进行着点缀，不消片刻便完成了自己的料理。乍一看，那就像满满一篮子玫瑰，但仔细一打量才发现，那其实是将一朵朵用苹果做成的玫瑰放在了果塔的胚底之上。一口下去，审查员顿时就被征服了，甘甜的香气钻入鼻腔，如同群花绽放，而苹果的脆嫩口感让人大饱口福。至于做法，西九宝桃先用水小心清洗了大马士革蔷薇的花瓣，然后一口气把它倒进锅里，制作出了甘甜的粉红色玫瑰糖浆。紧接着，他将苹果切成薄片，放入煮过苹果皮的水里稍微浸泡一会儿，再加入糖浆放置几十分钟。这样一来，玫瑰那细腻的红色和美妙的香气便融入苹果当中，构建出了专属他的女王大人的苹果塔。另外，花篮也是用面包做的，可以食用哦。总而言之，西九宝桃就像一位童话世界的来使，而尝过它甜品的人无一例外都会变成梦幻国度的居民。田所不以为然，默默端上了自己的菜品，一块简单朴素的铜锣烧，铜锣烧的白色豆馅里头混入了苹果丁，显得新鲜又清爽。一口下去，面饼如丝绸般顺滑，醇厚的风味又仿佛烟花一般在舌尖上炸裂出绚丽的光芒。原来田所在面饼内涂抹了黄油苹果酱，而这种烹饪手法就是比赛前四宫教给田所的。说起来，虽然在四宫教导的那么多学生当中，田所的迟钝是独一档，但迟钝归迟钝，他绝对不笨。突然，审查员又尝了一口铜锣烧，一瞬间三人再次惊喜了起来。这是因为田所在铜锣烧的中间加入了由苹果生姜做成的特制果酱，他将塔克米的真生姜切成了姜末，这样吃了微甜的白豆馅后再继续品尝中心部位，就会更加凸显出那股一下子扩散开来的酸味，让味道变得更加深厚。显而易见，这才是田所一直隐藏到最后出其不意的致命一击啊。但是斟酌过后，三位审查员里依旧有两位选择了西九宝桃。见此情景，叛逆者们纷纷送上了鼓励和安慰，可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心底的不甘心竟然泛滥成灾了。想到这儿，田所忍不住流下了眼泪，而西九宝桃则一边说着这一点都不可爱啊田所会，一边默默离开了现场。至于四宫安慰什么的就算了，离开前他只留下了一句话，只要田所想要变强，随时都能去找他。就这样，随着田所的一声加油鼓劲，塔克米用芝麻油将牛肉片炒至散发出浓郁香味，然后加入生姜做起了食鱼煮。但让人意想不到的是，这个时候塔克米竟然还揉起了披萨的面团。好家伙，食鱼煮披萨，这可真是头一份了。
不过一旁的瑞山怎么一副早有预料的模样呢？此刻瑞山的烤牛肉已经完成了，还准备好了辣根、鲜奶油、酸乳酪和提鱼，显而易见这是要准备做奶油酱了。此处不得不说，瑞山的整个动作行云如水，真不愧是世界之一。冷不丁的，瑞山找塔克米搭话了，还直接把话题扯到了秋季选拔赛塔克米和美作的对决上。得嘞，这波动摇战术也是绝了，哪怕塔克米表面平平静静，但手底的动作却急切了不少。很快塔克米擀平了放置一段时间的披萨面团，还在面饼的表面上涂了一层薄薄的酱汁，然后他撒上石鱼煮、白葱以及马苏里拉奶酪，将披萨放入了烤箱。见此情景，瑞山忍不住笑出了声，塔克米的披萨做得很精致，但烤完之后就很难再做味道调整。而瑞山的特制奶油酱里将会放进洋蓟，洋蓟里含有大量名为洋蓟酸的苦味成分，能阻碍人类舌头的味觉受体，让人觉得之后吃的食物变甜了。一言以蔽之，塔克米的石鱼煮是一道强调浓厚鲜甜的菜品，瑞山的料理中则包含洋蓟，还会在塔克米之前上菜，让塔克米的料理显得甜到发腻。而随着不断的咀嚼，味觉受体也会渐渐恢复，不对后面的评审造成影响。好家伙，山上的笋再次被瑞山夺完了，但他只不过是在规定时间内打探出对手的底细，并借此制定出取胜的策略罢了，并没有任何的违规行为。不消片刻，瑞山端上了自己的料理，魅惑烤牛肉，评委们对此赞不绝口。有一说一，这牛肉简直绝了，上面流淌着滚烫的肉汁，还配上了一个滑嫩粘稠的水波蛋，顿时性评的好奇心上来了。见到审查员邀请他和田所试菜，立马就是一口，瞬间奶油酱如同电流一般奔涌，使得烤牛肉的浓厚得到了完美补足，肉汁冲击力十足，但又将蔬菜特有的风味衬托得非常鲜明。这种感觉就像一场大规模的舞台逃生魔术。突然一阵声响打远方传来，塔克米的披萨烤好了，还是个双拼的，一边是石鱼煮，一边是奶酪。而塔克米的建议是希望审查员能从石鱼煮开始品尝，求人得人，哪怕只是轻轻一口，评委们便忍不住开始了称赞。原来塔克米在面饼上涂抹了椰子汁，因为洋蓟酸会过度强调甜味，他将原本要用的白味噌、砂糖以及味懒都只放了最少的量，并把柚子皮刨成泥加入其中，增添了苦味和涩味。所以在评委先行品尝瑞山的烤牛肉这一前提下，味道的平衡得到了构建。换句话说，塔克米是将前面瑞山的料理打造成了自己的前菜，将自己的料理做成了真正的主菜。听到这里，瑞山扛不住了。其实在主题定下来的那一刻起，塔克米就知道瑞山一定会使用洋蓟。通过对食材库的搜索和对瑞山想法的追踪，他清楚地知道瑞山肯定会妨碍并破坏对手的拿手菜，所以他全程都在恶魔低语。就这样一波完美的将计就计下，塔克米刷新了众人对他的认知，还直接开创了自己至今为止做过的所有意式料理的先河。端上了菜肴的第三盘，这份披萨就像两个半月拼在一起，犹如半月刀。而另外一份用作饼顶馅料的奶酪是由四种奶酪混合而成的，它和烤制酥脆的香浓面饼融合在了一起，还有带来辛辣刺激感的黑胡椒作为点缀。毫无疑问，这是一种从洋蓟的苦味到石鱼煮的甜味，再到四种奶酪混合的咸味的转变，就像一场美味三段跳。而瑞山这次已然是被塔克米玩弄于股掌之上了。另一边，斋藤知道题目是黄油后，便切开橙子开始榨汁，幸平则用锅将豆奶煮开，丢进了切成小块的方糕，然后慢慢搅拌均匀直至融化，紧接着加入盐和胡椒调味，做成了仿冒白沙司。后面幸平和斋藤同时把黄油放进了煎锅，一瞬间黄油的香气便弥漫了整个会场。很快幸平便翻炒起了鸡肉、洋葱、虾以及生米，斋藤则下入蒜瓣爆香后倒入了酱油、乌贼以及乌贼干。不消片刻，斋藤的玉珠黄油海鲜盖饭便完成了。而只是轻轻一口，乘着黄油的白浪就将海鲜的光辉不断降临在了舌尖之上。鲑鱼、乌贼干、鲑鱼子这三种食材借助黄油毫无违和感地融合到了一起，就连简单的醋饭也在橙汁和柠檬汁的作用下凸显出了清爽的风味。有一说一，这次的 battle 藤斋就像一个将自己的灵魂全部倾注在佩刀上决战的武士。说起来，藤斋妈妈也开设了一家深受常客喜爱的小店，她一直都是藤斋的骄傲，不仅独自掌管厨房将儿子养大成人，还将儿子送进了远月就读，但后面不幸便降临了。藤斋妈妈关闭寿司店，前往一家叫做智洛邑老字号进修，
却被职人间泛滥横行的严苛规矩，不允许女性踏入厨房的旧手观念打压到了极限，最后只得病倒床前。从那时开始，斋藤独自顶起了自家的小店，不依靠任何人，独自前行，取得了如今的成就。至于加入中枢的理由，弱い者を守るために刃を振るうのも武芸者の務め。君のお母様のような犠牲者は二度と出してはならないのだ。很快，幸平端出了自己的浓香黄油杂烩饭稻荷寿司，一刹那香味扑鼻而来，一口下去，充分渗进油豆腐里的黄油，随着每一次的咀嚼，不断在口腔中满溢开来。杂烩饭相当细腻，食材的鲜味也如同泉水般不断溢出。而这都托了幸平牌仿冒沙司的福。显而易见，这是跟斋藤的沉重一击截然不同的斩击，是从四面八方袭来的无数利刃。其实早在比赛开始前，美作便假扮幸平三人的对手，跟他们进行了模拟十几。通过一次又一次的对决，幸平知道仅凭自己现在的水平是战胜不了斋藤的，所以他跟塔克米、田所联手互助了。而过去的无数对决也成为了他最好的养料。说白了，这道菜绝不单纯是特训的结果，它是从幸平进入远月起所经历的一切。斋藤因为母亲的遭遇深感愤恨，从而认定弱者应当受强者保护，以为自己变强也是为了这个目的。但幸平却不以强弱来评判一位厨师，而是不断学习所有刀刃的长处，也许这才是真正的武士道吧。斋藤输得心服口服，就这样第三轮 battle， 叛逆者两胜一负。第三回合的连队十几结束后，第四轮对战进入了加载。经过一天的休息，龙胆小司生龙活虎的出现在了会场，而西九保桃却肉眼可见的暴躁了起来。惠里奈看见了，主动搭话，称之对决之后自己将会告诉他他不开心的真正原因。惠里奈出场后，观众席和评委席雀跃不已，一边是觉得人长得漂亮，另一边则是期待拥有神之蛇并继承了十只魔王血脉的惠里奈将会做出怎样的料理。不消片刻，对决分组和主题食材便已经确定。第一组小司 VS 一色，主题是野兔；第二组龙胆 VS 塔克米，主题枪乌贼；第三组西九保桃 VS 惠里奈，主题黑糖。消息一入耳，西九保桃便飞速地搅拌了起来，很快各色面糊便新鲜出炉，乍一看就像闪耀着各种鲜艳颜料的调色盘。紧接着绘画时间到，他流畅地画出了一个又一个精美的图案，然后从画好的部分开始放进烤箱三分钟，再把混有黑糖的面糊倒在上面，制作起了蛋糕卷。见此情景，评委担心起了呈现效果，感觉他的作品远不如上次华丽。很快西九保桃开始拉糖了，毫无疑问这是一项最能突出色泽也难度极高的技术，但西九保桃不仅轻松做到，就连整个过程都洋溢着可爱的感觉。另一边，惠里奈已经烤好了拥有酥脆口感的黑糖黑芝麻瓦片酥，还另外准备了用鸡蛋制作成的面糊。显而易见，他这是要做甜品，和全校最强甜点师正面硬刚。没过多久，西九保桃已经完成了自己的作品。好家伙，别再提什么不华丽很朴素，这简直就是梦幻王国的城堡嘛。接下来便是品尝环节了，该怎么形容呢？口感极佳，弹力十足，像轻轻下在舌尖上的细雨一样绵软柔和，甜味直接扩散到了口腔深处。其实西九保桃将鲜奶油、蔗糖、香草精以及酱油混在一起打发至气泡，然后将其涂在烤好的蛋糕胚上卷起来冷藏，这样一来黑糖的风味就更突出了。换句话说，这是一种类似于咸焦糖的做法。后面在西九保桃的建议下，评委们又尝试了蛋糕和水果以及蛋糕和拉糖工艺品的搭配，彻底被他折服，完全无力抵御那阵可爱美丽的炮击。说起来，七九宝桃三岁起就洞悉了可爱的真谛，能准确预测出很多畅销商品，因此他也受到了很多玩具、服装、甜品制作商的青睐。直到12岁，他谢绝了各大厂商邀约，来到远月，选择成为了一名甜点师，因为他觉得制作糕点时的自己才是最可爱的。很快惠里奈也完成了自己的作品，虽然视觉冲击力比不上七九宝桃的城堡，但稍一打量，爱丽丝就忍不住笑出了声。一口下去，评委立马发现了两块松饼之间夹杂的红豆沙，田所猛地一蒸，惠里奈则表示那是用红小豆精致并加入了黑糖调味的神域黑糖豆沙馅，而两块面饼加豆沙的料理没错就是铜锣烧。突然惠里奈提出让西九保桃尝一尝自己的料理，奈何对方非常不赏脸，觉得惠里奈将舒芙蕾做成铜锣烧的举动简直就是一个败笔，完全淡化了它原本的细腻口感以及风味，直接从100分降到了95分，跟田所一毛一样。
惠里奈依旧坚持，指出西久保桃只要尝一尝，就会明白之前那场比赛惹他不快的真正理由。听到这里，西久保桃轻轻尝了一口，顿时避无可避的可爱扑面而来。他突然明白，惠里奈是用酸奶做了秘密佐料。确实如此，惠里奈用控水法进行浓缩后，得到了临时希腊酸奶，将之加入用蛋白打发的舒芙蕾面糊当中，突出了黑糖豆沙的存在感。评委忍不住感慨，这是一个犹如神明降世的超越常识的启示性回答。而惠里奈却觉得，要不是田所，他根本不可能做出这道甜品。这时爱丽丝也小声告诉田所，惠里奈的这道料理在法语里有他名字中的那个惠字的意思。后面惠里奈告诉西久保桃，他之所以不愉快，是因为自己总是利用天赋做出满分100分的料理。而田所为了冲向120分，不惜舍弃触手可得的满分。话音一落，西久保桃瞬间炸毛，觉得惠里奈自己也是如此，还自说自话地指责别人。惠里奈不以为意，直接表示那是以前，现在的她已经不再是从前那个只会傲慢地高坐宝座的女王了。想到这里，她不自觉地看向了杏瓶，而西久保桃也不得不承认，在自己的领域之外出现了崭新的成为可爱的可能。就这样，惠里奈全票胜出，战胜了十节第三席。而田所一想到他为自己所做的一切，就忍不住泪盈于眶了。突然中村站了出来，变更了此次连队十几的评委，宣布自己将会担任新的评委长。大家顿时一脸蒙圈，但中村却直接指出，这个决定先左卫门也同意了，所以大家无权变更。后面中村请出了两位新评委，他们是 WGO 当之无愧的优秀执行官。好家伙，这还怎么反对？最后一阵商量后，原本的女评委保留席位，加入了新一轮的评委团。这样的变更使得龙胆超级不爽，瞬间便发泄式的完成了自己的料理。一旁的塔克米看见了，总觉得龙胆过于焦躁了，那种违和感就像野生动物在拼命发出威吓一样。一眨眼，塔克米和龙胆便端出了各自的菜品。首先是塔克米的甜虾乌贼，一口下去，让人忍不住想要扭动的海鲜鲜味鱼醇香便不断在舌尖上肆意狂奔。塔克米将乌贼内脏和蹄鱼切碎成细块，用橄榄油、红辣椒、大蒜爆香后，加入白葡萄酒充分炖煮，然后拌进馅料。为了提升味道深度，塔克米往炒完馅料所剩的汁水里加入鲜奶油，调成了乌贼内脏蹄鱼奶油酱，并随之的将之淋在了枪乌贼的表面，强调出了乌贼本体与馅料酸味咸味之间的对比。龙胆的菜品是秘鲁的一道招牌美食，他把多种海鲜以及土豆泥做成像鸭寿司那样的多层形状，把口感软嫩的乌贼排作为主角凸显口感，还将下面那层原本改用金枪鱼制作的肉排换成了巨骨蛇鱼，清淡多汁的白身鱼肉自带高级感，而加热煮熟后便能享受到一种类似于鸡胸肉的厚实感。就这样，巨骨蛇鱼柔嫩的肉质彻底发挥出了枪乌贼的风味，没有丝毫犹豫，全场一致，龙胆获胜。接下来就只剩伊瑟和小斯的对决了，但出乎意料的是，伊瑟竟然决定做晚物。要知道，野兔是一种以独特膻味为特征的野味，而晚物则是日式料理中细腻等级最高的。一言以蔽之，这简直就是火星撞地球，无谋到不能再无谋。伊瑟不以为然，满脑壳都是。后面为了避免产生多余的涩味和苦味，伊瑟盯准了只有鲜味被提炼出来的那个瞬间，完成了自己的菜品。掀开盖子，香气扑面而来，让人就像被母亲抱在怀中一般安详。昆布高汤柔和醇厚的香气和野兔过于尖锐的香气相融合，呈现了一种怀石料理般的纯粹。感受到背后来自祭之国的凝视，伊瑟转过了身子，直接表示，要是没有祭之国，自己会不会继续坚持做料理都是个未知数。就这样，在大家赞叹伊瑟将野味和蛤蜊的高汤以绝妙比例搭配在一起，打造出了前所未有的新款日式高汤时，伊瑟和祭之国的记忆却飘回了从前。伊瑟家是从视听时代开始就一直在京都支援经营割烹料理的名店，身为长子，他从懂事起便学习烹饪，却从未得到过褒奖，也毫无成就感可言，只能日复一日带着枯燥乏味的心情学习，完全搞不懂料理究竟是为了什么而存在。直到他遇上了祭之国，那个怀着享受和喜悦一步一步积累技术的策略，经验又让人尊敬，让他明白了料理的意义所在。突然评委划开了白糕，清澈的汤瞬间变浑，原来白糕里头包裹着把野兔肉糜和大葱放入白味噌当中充分炖制而成的馅料，一旦戳破，兔肉的鲜香和纯粹的清汤便会被白味噌紧密结合融为一体。有一说一，
这道菜品完美符合了日本演艺剧目的续破集，有着连餐桌上的白骑士都难以招架的有如疾风怒涛般的攻击。另一边，小司端上了自己的皇室风味野兔肉，这是一道路易十四等皇族极为珍爱的代表性美食。小司将前腿肉、后腿肉还有肩颈肉剁碎拌在一起，再用一大块切开铺平的兔肉包成筒状，充分加热，然后他在肉骨高汤中加入红酒炖煮收干，加上鹅肝酱、巧克力以及兔血进行调制，最后一层的鸡蛋羹牛肝菌风味十足，而无花果和苹果制成的果泥酱加上油封栗子，让鸡蛋羹的醇香和水果的酸甜清爽的散开，使得原本厚实的野兔肉变清嫩了。最后评委们一致裁定小司获胜，至此双方阵营各自剩下两名厨师，而先左卫门突然出现，直接宣布接下来的第五轮对决将是连队十几的最终战，并且两队的厨师需各做一道菜，形成套餐料理的形式，也就是一人做前菜，一人做主菜，至于主题食材完全自由。没有迟疑，中村同意了这个决定，他认定现在的惠里奈做不出真正的美食，但惠里奈却难得的反驳了，他会证明给自己的父亲看。散场后，塔克米问起了龙胆的违和感，龙胆怔在原地，然后突然提高音量一阵反驳，并且迅速逃离了现场，丝毫没有注意到离自己只有一墙之隔的女木岛。回到酒店后，叛逆者们聚在一起为性平惠里奈操碎了心，还是酒我出场压住了场子，让他们赶紧去睡美容觉。另一边，性平和惠里奈为了谁做前菜谁做主菜争得不可开交，而女木岛则悄悄找上了龙胆。女木岛很抱歉自己没能击败龙胆，因为她一眼就看出来了这次的连队十几，龙胆是所有人里最纠结的。五年前小司和龙胆还没成为十杰，小司比任何人都努力，他想做出更棒的料理成为十杰第一席，而龙胆为了陪着他也决心要拿到第二席。后面他们得偿所愿，也遇上了值得信任的伙伴。为了钻研自己的料理，小司越发刻苦，但渐渐的问题出现了，他倾注在菜品上的热情别人无法理解，只会一味的送上毫无意义的夸奖。这个时候中村出现并点出了问题所在，哪怕龙胆让他别把中村的话放在心上，小司却直接表示最近自己确实因为陌生客人的夸赞莫名烦躁。后来中村和小司不断相遇，相谈甚欢，中村给小司打开了一扇新世界的大门，小司也开始积极的接纳美国那边的工作。最后中村告诉小司，料理有着明确的终点，只要找对方法，任何人都能轻松安逸的以最短距离抵达，而所谓的方法便是跟随着绝对精度的罗盘。换句话说，只要有了神之蛇之后，所有的厨师都能被拯救，不过那都不重要，龙胆只是想和小司在一起制作更多的美食罢了。第二天最终一战来袭，中枢这边龙胆负责前菜，小司负责主菜，而幸平他们吵了一晚上都没吵出一个结果，只得通过石头剪刀布决定，输掉的幸平做前菜，赢了的惠里奈做主菜。就这样，连队十几的最后一战很快便拉开了帷幕。对决方式是由两道菜构成的套餐料理，两支队伍需要连续推出前菜和主菜，然后赢得比赛的队伍将获得十杰的全部席位。若是叛逆者阵营获胜，也可以救回那些在升级考试中被淘汰退学的人。言归正传，比赛一开始，小司便拿出了自己的大型磨碎器，飞速处理好了蘑菇、洋葱，跟龙胆的配合也是相当默契。而一旁的幸平惠里奈就没有半点团队配合可言了。很快，在彼此的辅助之下，龙胆两人的烹饪已经进入了最后阶段。不消片刻，龙胆呈上了自己的料理：蘑菇千层酥加蘑菇泥。这道菜多种蘑菇的风味与千层酥极薄的表皮紧密地融合在一起。龙胆用大蒜和黄油将蘑菇和分葱炒至色泽变深，在高汤收汁，把混有碎坚果和生奶油的蘑菇泥加在了酥皮之间。最重要的是，他在小蚂蚁中提炼了乙酸，将之加入到了蘑菇泥中。虽然大量使用乙酸会中毒，但只用一点便会形成非常美妙的强调。毫无疑问，这是一道优美又细腻的前菜，中村给出满分，觉得没有比这更完美的前菜了。随后小司端出了一份盐釜，这是一种在盐里打入蛋白等物质包裹住食材后再进行加热的手法，能够防止食材水分外流，将美味全部凝结其中。突然小司砸碎盐釜，闪耀着光芒的赤身肉登场了。好家伙，明明是对手的料理，玩镜的人却忍不住馋出了口水。紧接着小司将肉切好装盘，彻底完成了己方主菜白色铠甲料理。这是一道以鹿肉为主角的料理，美到评委们轻易不敢下刀。在小司的提议下，幸平忍不住尝了一口，顿时一股让脑髓都为之颤动的美味席卷而来，远远超过上次小司和幸平 battle 时的那道鹿肉料理。
更意想不到的是，肉妹等人竟然爆山了。这是中村的缘故，因为入赘替切家，他拥有了传授的能力，而替切家鼎鼎有名的一山战略的上位互换能力传授的出现，也完美证明小司龙胆二人的套餐料理属实是无与伦比。见此情况，肉妹忍不住问起塔克米昨晚幸平二人的讨论情况，但事实上他们俩根本就没商量个所以然来。不过听到伊瑟说中村是打算利用惠里奈的神之舌进行味道的筛选后，幸平确实是有些蠢蠢欲动。于是乎，幸平的骚操作开始了，他决定利用惠里奈的天赋对料理的每个部分进行味道调整，将味道的完成度提升到自己目前无法到达的次元，也就是理论值的最高等级。毕竟只可惜听别人的指挥做菜是不可能的，幸平虽然异常认真地询问了惠里奈的意见，但每一个部分都加入了微妙的改动。就这样，幸平的前菜完成了。可不得不说的是，这简直跟动画里原始人所吃的肉一毛一样，好吧？而且你确定这不是主菜吗？欲哭无泪。品尝环节开始啦。首先，包裹表面是一块切好并腌泡好的牛肉，浓香四溢的同时还饱含果香风味的肉汁，紧跟着藏在底下的是培根薄片，充当着牢牢支撑整块肉酱的支柱角色。从第一口开始，蛋白质的冲击感就不断传遍全身，里面的肉酱极具浓厚感又不失细腻，与外侧浓香四溢的肉形成了激烈火花。在神之舌的支撑下，幸平的每种食材都使用了最合适的烹饪方式。更出彩的是，他将细火慢熬的特浓肉汤吉利丁酱用大号注射器注入肉中，制作了一个味觉炸弹，猝不及防的传授技能再次登场。而这都是因为幸平将自己的两道幸平改融在了一起。当然，这个过程中惠里奈的支援也是非常重要的。对此，中村承认幸平的这道菜和小司有的一拼，但是这是在单独存在的情况下，借助龙胆的前菜效果，小司的主菜得到了加强。但幸平却做出了一道主菜等级的前菜，很容易对整个套餐造成破坏。这个时候惠里奈的脾气也上来了，幸平却直接点出了他们的问题所在。品尝过小司的料理后，幸平非常肯定，就凭惠里奈昨天尝试的主菜候选，他们必输无疑。所以为了取得胜利，惠里奈必须端出一道融入了自己一切的必杀料理。换句话说，惠里奈得拿出超过幸平的料理来，这是一场他们俩之间的实际。得嘞，您的外挂已到账。惠里奈火力全开，重新挑选起了自己想用的食材，准备打造一道完全崭新的料理。考虑到时间不到十分钟了，幸平沦为助手开始帮厨。其实在先左卫门看来，孙女的料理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全是必杀料理，但在另一个方面看又全都不是必杀料理。一言以蔽之，只有超越完美的必杀料理才能展现出惠里奈自身的面貌，而这一次就是她完成自身必杀料理的最好机会。和平时优雅流利的烹饪风格大相径庭，惠里奈这次浑身都冒着一股如有澎湃激流般的杀气，仿佛正在把自己的一切悉数砍倒，奋勇地冲向崭新的料理。就这样，惠里奈不断回顾着自己走来的一路，突然他的脑壳里想到了幸平的最爱，准备用它彻底征服幸平。很快时间流了个精光，惠里奈呈上了自己的主菜亲子盖饭，一刹那全场震惊，这是幸平化成功了。大家怎么也没想到，以前光听到盖饭二字就视其为 B 级料理的惠里奈竟然主动制作了盖饭。中村声称这种完全偏离正确答案的料理他尝都不想尝，但你有张良计，我有过墙梯，惠里奈把主意打到了小司龙胆身上。在惠里奈的拜托下，小司龙胆决定试味儿。考虑到这是套餐料理，他们先从幸平的实现式狂妄小子风原始肉开始。毫无疑问，这道菜风味绝佳，但和评委一样，他们觉得这道菜之后无论端出怎样的菜品都会毁掉整个套餐。不过哎，意外来的就是那么猝不及防，尝过惠里奈的主菜后，他们惊艳了。鸡肉爽嫩的肉质和脂肪跟粘稠的鸡蛋紧密缠绕，令舌头都为之融化，肉的内部温和的烘成半熟，表面则和它相反烤得非常酥脆，再加上美式炒蛋酱和特制煎饼，口感可谓是相当丰富。然后就是扮演着最重要角色的裹住鸡肉的面包皮了。惠里奈在面包皮里拌入了切成细末的花生酱鱿鱼酱，花生酱的醇和风味是加深鸡肉鲜香的优秀佐料，
有一角适度的咸味和苦味，能有效的衔接肉类料理的风味，并且惠里奈对酱汁和配菜重新调味，在它排在性评菜品后品尝的前提下，将美味提升到了最大值。没错，就像性评利用惠里奈的神之舌一样，惠里奈利用了性评的黑暗料理，他们将彼此的特点融进了自己的料理。这份料理套餐前菜并不是为了辅助主菜，而是为了让主菜超越前菜存在的。两人就像不同的以极高水准强调自己存在的乐器，却又在某个瞬间奇迹般融为一体，征服了听众。但中村依旧不同意，他认定惠里奈身上的是毫无必要的热情，总有一天将会灼伤自己，而这道菜也只是一盘充满杂质的垃圾。惠里奈不以为然，将一碗闪着金光的肉冻撒向盖饭。新户忍不住惊呼一声，乔装生蛋盖饭。肉冻融化后，土鸡肉的浓郁香气瞬间弥漫开来，一口下去，中村皱起了眉头。绝妙融化开的肉冻令料理的风味和口感再上一层楼。惠里奈坚定地表示自己要给料理带来自由，无论遭遇怎样的苦难他都在所不惜，而这道菜就叫做飞离乐园的真正美食，不良少女风。听到这儿，中村的脾气上来了，他觉得所谓自由和梦想只会带来痛苦，将一名厨师逼入绝境，就像过去的那个人。多年前成一郎何尝不是将所有的热情投入料理，寻求自己的梦想和自由，但最后却还是一人消失在了无尽的荒野中。那种悲剧中村已经受够了，心怀热情只会迎来崩溃。这盘菜在他看来充满了折磨和痛苦的杂质。话音一落，敲击声不断传来，中村身边的人一个接一个衣衫战裂，比小司龙胆那个时候的范围还要广阔。哪怕中村的大脑发出了拒绝的信号，但身体却沉浸在了美味之中。他忍不住有些慌了，害怕大变革被破坏后厨师们便会失去保护，一个人漫无目的地在荒野中游荡。听到这儿，新户站了出来，他觉得大家都在向着自己的目标前进，哪怕身处荒野也是如此。惠里奈非常赞同，他正是因为和那些有着不同价值观和思维方式的厨师相遇，所以才走到了现在。而在幸平看来，自己的父亲成一郎在和母亲相遇后一直很幸福，中村不能单方面决定老爸的感受。就这样忍无可忍之下，中村自己也报了一，本次比赛叛逆者联盟取得了胜利。小伙伴们忍不住欢呼雀跃，而惠里奈则狠狠掐住了幸平的脸，在烹饪的关键时刻转变方向什么的简直不可原谅。而小司和龙胆也借此明白了享受料理的重要性。随后中村披上风衣，头也不回地往外走去。唐岛和成一郎已经恭候很久了，成一郎为中村对自己的关心道谢，也为当时自己独自沉浸于痛苦中道歉。但幸平说的没错，他一直都很幸福，过去是，现在也是。他和唐岛一样希望中村也能如此，有事没事还能找他们喝一杯，试试彼此的料理。中村有些心动，托他们向先左卫门传句话。僕がやったことも元を立たせば仙左衛門殿同様彼女のためだったのですから。后面斋藤拉开玩偶拉链，将学生证悉数还给了叛逆者。小司和龙胆也决定把事情都交给幸平他们。遵照之前的约定，本次参加连队十几的八名叛逆者可以优先获得十节席位。惠里奈思考一番，将幸平推上了十节第一的位置，而下一任总帅人选因为先左卫门自己不想当，最后落到了惠里奈身上。至于之前那些支持中枢的学生，他们啥事儿没有。幸平还宣布自己会接受任何人跟自己赌上第一席席位的十几，并且因为他至今没有战胜小司龙胆，所以跟他十几不用付出任何代价。几个月后，高三年级的学长学姐已经毕业了，细久保桃专注在了甜点上，开了家甜点店。斋藤跟母亲一起经营着自家的寿司店，女木岛将拉面生意扩展到了巴黎，龙丹小司一边旅行一边钻研自己的厨艺，即兴聊的各位都升学成功了，九五叶山黑牧场以及爱丽丝总是不厌其烦地互相 battle。 总而言之，因为幸平那句接受任何人十几的宣言，整个远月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季之国一色总是互相切磋，每座放弃十节席位，将所有心理放在了料理的钻研上。塔克米和伊萨米凭借默契击败了荣获 WGO 二星评分的日式料理厨师组合。惠里奈凭借卓越的领导才能受到了校董会的一致认可，新户依旧陪伴在他的左右，两人的关系愈发亲密。而田所他去了很多国家修行，为了将每个地方的故乡的味道融入自己的料理。回国后，田所在一家旅馆偶遇了幸平，
他们遇见了一位身份不明的厨师，并展开了对决。最后田所根据那位厨师说话的腔调，做出了一份美国南部风味的儿童餐，以妈妈的味道将之征服。当然，幸平除了处理文件外，依旧会和惠里奈吵个不停。虽然和以前相比大家都忙碌了很多，但他们正在享受着自己的校园生活以及料理。